大家好，在了解造成菠菜黄叶的可能原因之前先来看一下此处的土壤状况。由于很多蔬菜种植需要在比较疏松的沙质土壤，会比较容易种植。但是若是附近都是种植稻田为主，土壤大都也会是土壤肥沃的水田。这种土壤拿来种菜，在冬季雨水比较少的条件下，就算是需要在疏松的土壤种植，通常也可以顺利生长。因为得面对多雨的夏季，要改造成疏松的土壤代价太大了，因此目前以垫高的方式来取代会比较省事而这只是下了雨，土壤的表面就会出现黏化，选择在太阳还不大时就将表面刨松，可以避免土壤干化后造成很硬而不透气还可以顺道将小草刨掉，将其晒干。至于一旁采用调播与撒播的菠菜有些产生位移，则是狗跑上去调整后的结果由于植株还不大，可以当作菜苗，采用移植的方式，原地则可以快速进行除草整地而关于移植这件事，通常是在傍晚的时间会比较好。主要原因是因为没有日照，可以喘息的时间比较久。如果是阴天或是在阴凉处，时间上的限制比较小，方便就好了。这如果在天气热的时间点，就算下午移植恢复期通常也需要一点时间。而要提高成功率与缩短恢复期在移植前先浇水，让根系可以带起更多的土壤，算是很有效的办法。而由于预期天气会逐渐转热，因此种植的间距比较大。这不只是菠菜长大的植株比较大，也留了土壤板结后方便翻松的后路只要掌握移植的时间点与技巧，移植这件事对于整地的效率倒是可以提升不少。菠菜移植走后原本的位置就可以快速整地，顺道进行翻松的动作，同时因为一旁的半天蒜已经进入后期的结果期顺道简单挖堤制作引水道，让蒜头的土壤湿度也可以降低一些而对于作物是种植在容易湿黏的土壤上，敢做移植的动作，不仅作物生长会更顺利，对于事后的补救反而可以省事不少。而这一旁的洋葱属于耐旱的作物，对于水的需求比较低，因为是种植在地势高的位置，浇水的好处是可以加速生长，不浇水的话，则可以让洋葱更为扎实因为下雨过后的缘故，就顺道除草。除草的动作可以打破土壤表面结构，避免硬化。待在一旁的隔壁小黑又承接了影片转场的工作。小黑，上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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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接下来说明菠菜黄叶的原因与处理方法。由于菠菜比较适合种植在疏松的沙质土壤，但是湿黏土壤在冬季不常下雨的话，倒也不是问题。这个位置的菠菜是在大陆妹因为雨势叶片突然坍塌后，确认可以顺利救起，就顺道做的尝试首先只简单做翻松的动作，菠菜黄叶就有转绿的现象。为了更容易了解根系状况与
翻松土壤，因此也采用挖起移植的方式啊。因为土壤黏住了，要带土移植算是非常容易啊。不过比较大颗的菠菜根系钻得比较深，在地底的主根出现了烂根的现象。这只要做翻松的动作呢，让土壤可以透气，就有很大的帮助啊。但是因为主要是要救治黄叶的问题，因此反而只留下比较幼小的菠菜再次移植。这位置是鱼生梁下的改造用地啊，目前已经搭好棚架，让百香果进场。因为影片前段的菠菜生长得很顺利，因此只要让黄叶转绿，就算功德圆满了。移植完毕后，土壤也进行翻松过，就再浇水帮助定根，最后再确认一下刚移植改善后的状态。而虽然有天气不稳定的干扰因素，没几天就又下雨了，但至少新长出的叶片都转绿了。而为何会陆续增加垫高种植的空间？实在是在多雨的季节呢，下雨的因素会很扰民啊。先不说下雨后出大太阳的问题，光土壤硬化就很麻烦，而要解决天气热需要时常浇水，又要避免土壤板结，垫高种植的效果算是还不错。因此，
目前今年夏天的种植方式会以地势比较高，或是慢慢垫高种植空间的方式持续改善。而这地势比较高的菠菜，只是补上水之后，生长就会快速不少。至于这最后一批的菠菜，遇到又有寒流的到来，算是很好的帮助了。只是如果仔细看，出现叶片太绿的状况哈，这个原因应该是钾肥比较高啊。要再调教成鲜绿色的话，以咖啡渣酵素来增加氮肥，效果很快就可以呈现。以上分享，谢谢收看。